Hello， 接下来我们出几期对大家非常有帮助的实用案例。先从简单又好看的文字动效开始，音画直出，省去了非常繁琐的后期配音。现在我们用图片 5.0 来生图，双引号里面更改自己想要的文字，提示词的后半段我直接拿它来生成动态效果。OK， 注意看了，选中自己满意的图片，直接保存到相册，然后呢用 CDS 2.0 首尾帧功能首帧是一张纯色黑底，尾帧就是我们生成的文字。注意看一下提示词呢，前面最好加一个固定机位，有时候呢它会自动匹配运镜效果。后面的提示词呢就跟生成图片是一样的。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个音画同步的动态视频。